今天教大家画一个小鸟，大家可以猜一猜这个小鸟叫什么。首先还是从它的头部开始慢慢的刻画起，注意用笔的一个虚实变化，然后呢把它头部后方的枕羽给它点缀出来，用一个淡墨色把背部给它画出来。注意整个背部的一个形态，然后用重墨色勾出它的飞羽以及腹羽以及它后面的一个尾巴，然后用一个朱标色刻画出它的肚子来，添加上小的脚趾，这样的话一个小鸟就完成了，是不是非常的简单？抓紧时间练起来吧。